嗨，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鹤岗。鹤岗这个城市呢，因为房价低，在前几年出名了啊，很多人来这边买房躺平。那么这一期呢，我会在鹤岗生活个2-3天，体验一下鹤岗的方方面面，看一下鹤岗适不适合躺平。先带大家看一看我这次住的小旅馆吧，是在这种小巷子里面。里面就是这种居民区了，要从这里上2楼上去。不是我故意找这种环境差的啊，是我在网上看着图片还挺好的，并且这一家也不便宜，要50块钱呢。走廊看着还挺新的，有装修过。这是房间的里面，我住的床还是2个床拼起来的一个大床，开放式的洗手间，还有物理修复的马桶圈。我住的这种家庭旅馆呢，一晚上是50块钱，不算便宜啊。我看了也有30多、40多的那种呢，要么就是没有窗户，要么呢就是公共的卫生间。当然也有好一点的连锁型的那种酒店，是100块钱左右。这个价格就跟3、4线城市的酒店价格差不多了。不要觉得这里是很偏僻的地方啊，其实这里就是市中心，在前面200米内里就有一个大商场。只是它这里很多的家庭旅馆就是在这种小巷子里面，环境也不是很好。这边公交车站也很简单，就是在路边立了一个牌子。卖的也不贵，物价还是挺便宜的。多少钱啊？烤玉米？3块钱一个，要一个。哇，这小柿子也挺便宜的，8块钱1箱。我记得我在满洲里买的是5块钱1斤，还挺多的。看着这种姑娘好大啊，这么大，没有皮儿的姑娘，山姑娘，4个素的10块钱，1荤3素12。2荤2素14，这个盒饭的价格还挺划算的。这边下面街道上都很多摆摊儿的，卖秋裤、鞋垫、袜子。这个袜子多少钱呀？那个6块，6块1双。这边这个10块。哦，就是可以拖着在家里穿的是吧？那个袜子费事，这种费事一些。对，那个要不咋卖的贵，那个得2天织1双。2天织1双，那也挺快了。那厚。这一种就是1天就能织1双。这里就是鹤岗的中心了，新世纪广场。在它的旁边呢，就是鹤岗市人民医院。我查了一下，鹤岗有4家3甲的医院，当然有1、2家是在县城啊。不过这也能看出来，鹤岗的医疗资源其实还是充足的。是不是这里才是鹤岗人民医院的正门啊？这个楼比刚才的那个楼看着大多了。这边有一个比尤特时代广场，应该是鹤岗市最大的一个商场了。看一下它这个商场的吃饭的价格，也就13块钱、15块钱，物价还行。13块钱的铁板酸菜猪肉。没来这里之前，我以为鹤岗是根河漠河那样的北方小城呢。来了之后，我发现这里的城市规模要比那边大得多呀。这边光现代化的大型商场都有2个，根河漠河根本就没有。并且呢，这里是一个地级市嘛，户籍人口我看有90多万人，根河跟漠河也就才2万多人吧。所以呢，这边的生活配套设施还是挺完善的。随处可见卖房的广告，64平14万，52平6万5，60平3万有房本，78平10万，无处不在的蓝色牌子。前面的这个塔是平安宝塔，应该是近几年才建的一个建筑。这边位置比较高，在上面能够看到鹤岗市的景色。这边来玩的人是不是不多呀？现在天凉了。嗯，谢谢。
我是外地人，对自己来的啊。对。他这楼卖的也不便宜，这都10万左右吧。10万左右，嗯，差不多多少平？100平左右。没有那么大，都70平左右。70平10万左右。对。这边新盖的就是10万左右。新盖的。嗯。这俩这楼可能没有10年吧。没10年。10年左右。这既然这么多，有人本地人买还是外地人买？大部分都本地人。哦。外地人毕竟少。我们看到有一些都是那种2万块钱、5万块钱的。2万块钱、5万块钱的也有，偏僻地方。就是以前的旧老楼，好几10年的了。平房都小。大家都知道鹤岗的房子很便宜哦，2万一套、5万一套的。我在网上看到有一套只要1万7，现在我们去看一下长什么样子。你不是这边本地的吗？我也不是啊，我上海的。上海的？那你那个房子是？我不要了。哦，你买了是吗？哎，因为我在双鸭山买了个9000。还有这么便宜？双鸭山比这里还便宜啊？这套确实好，但是我用不上。关键是你要在这就说近，但是还是得有车。这几楼？顶楼是吗？顶楼，对。好，建议就往上上去。这个有房本吗？这个有。它是多少年啊？04年的房子，然后要不然给你看一眼。我东西没收拾，但是你拍了你看。还挺暖和的。这多大了？47平。那也就合一平是400多块钱。这边是卧室，地板还是好的，但是就是墙面发霉了。卧室外面视野还可以。卧室出来是一个厨房。这个门基本上是完好的。这个通暖的话，一年要多少钱？取暖1年1200。1200。对，1200。哦，那这里水电贵不贵？水电是民电，民用。客厅的墙面比卧室的好一些，没有那么多发霉的地方。2房9000。对，这个是1房。但是那个是毛坯，那个因为是毛坯，那个是什么都没有，就是毛坯。这是空房。但是有个马桶，有马桶。哦，毛坯，但是你像这个你也要重新刷呀。这个天花板都要重新。那个的话，你直接就是说它就是毛坯入住，他们不是有那个刷盖清漆？哦，是。毛坯入住。白点床什么的。我就想那样。哦，就是不怎么装，就是买点软装的。对。这个房在7楼，1万7是包税包过户。这个小区距离我们今天看的那个时代广场坐公交车也就2站，大概呢也就是2公里左右。小区的外面呢，生活用品啊，可能没有刚才那里繁华。就是下面有一些蔬果超市，有一些小店，但是卖饭的看的不多。如果自己做饭的话，就是能基本满足日常吧。现在这边还在挖煤吗？现在基本不咋出煤了，小矿出点煤，大矿也出不多少。挖的差不多了。关键现在煤造价高了。煤的造价高，挖出来就挺贵，完了卖不出去。人谁买都买便宜的，所以基本上煤都不咋出煤了，出不多少。所以以前鹤岗也是一个产煤的城市。对，就是因煤而生的城市。对，它就是以煤为主。它也是一个资源型的城市。对，属于资源型的，它没有什么轻工业，没有什么支柱产业。它就是以矿局为主要的地方，完了就叫鹤岗市。如果要不产煤的话呢，都达不到。建城市的规模。对。这个选煤厂好像还是在运营使用的，旁边还有拉煤的火车。
市区好像也有一个煤矿公园，就是曾经的煤矿荒废了改成的公园，待会儿我们去看一下。红旗小区到了，开门且当心，注意保管好自己的随身物品。过了一个车全是灰，让我一通跑去躲这个车。这个就是鹤岗矿山公园的门口了，一进门里面有一个晴天，废弃的火车头，应该就是曾经拉煤的那种火车头。这个矿山公园其实就是就业啊，年轻人还多吗？就业不行，是没有啥好，没啥岗位。对，没有啥，除了事业单位、公务员啥的，现在干部啥的。事业单位的话，差不多5000多。差不多，事业单位对，年轻人少，你看，大部分都是岁数大的人，要不就小孩儿，老的老，小的小。年轻人都有啥样？备注都有好单位的，还劳保收的啥的，剩下的。你要没有什么技术，没有啥的，你说你在这嘎咋生活呢？你挣个1000、2000、3000够干啥的？老年免费卡，老年优待卡。我以为这个儿童公园是荒废了嘛，其实还在运营啊。这边还可以做旋转木马，15块钱一个人。这里虽然是叫儿童公园，但其实都是老年人在这里散步。其实老年人不也有一个说法嘛，叫老小孩，老小孩，所以这也确实是他们的公园。这是我在儿童公园看到的唯一的一个儿童。10块钱5斤的小苹果，这叫啥大秋果？秋果，就是苹果的一种是吧？苹果哪有它好吃？10块钱这么大一兜。您知道这附近哪里有好吃的小串吗？肉串啊？对啊。
底下有几家。往下面走。底下那个海波你不能去，那海波你得排队排老长时间了。是海波不是那个什么白敬亭在那里吃的是吗？其实搁哪儿吃都一样，都味儿都差不多，喝好像都差不多。那下面有几家去找一下就行是吧？对，你搁这儿找，底下有好家呢。好。有个叫啥来着？哎，那个名儿我有点忘了，他家也好吃，反正那几家都行。行，好，谢谢，我去找一找。看你点啥。啥好吃啊？我乐吃肥瘦，谁当你肥瘦？肥瘦肉片。三分熟都可以。行，我们这边串也行。你要少点点儿。完了你吃哪个好吃你再点。行，是不是啊？好，谢谢。看这一家人还挺多的，进去尝一下。我来看一下这个小串啊，太多了吧，眼花缭乱，根本不知道点啥。1块3，1块3，1块8，肉的差不多1块8。红柳牛肉4块呀，这价格怎么比新疆还便宜呢？这还有免费的小菜，自己拿。还拿了2个小梨，都是免费的小菜。哇，这个梨吃着有一股酒味儿。看看我的小串儿，好香啊！很 Q 弹，有点韧劲。我要的微辣，但才是有点辣。它这个小串点就是5串起点，所以我感觉我点的有点多。这个应该是3分熟，还红红的，有点血。好嫩。谁说这串小啊？这串可太棒了！就刚刚苹果摊那老板说的，3分好吃，果然很好吃，嫩嫩的，全都是汁水。秋天了，来一点昆虫。好香啊！炸蛋白质的味道。这是油炸蚂蚱，脆脆的，就跟吃的那个炸的虾米一样。这炸的有点过了，炸黑了，吃的有点苦。五花肉，油脂的香味，然后还有一点点甜口。在黑龙江，齐齐哈尔是烤肉出名，鹤岗就是鹤岗小串很出名。今天来吃果然名不虚传啊！在鹤岗2、3天啊，我发现这里相较于其他城市买房确实要容易得多，像有2万的、5万的，但是呢，这些便宜的很多房子房龄就比较大一些，是一些老破小。如果你想买的好一点的话，可能7万、10万都能够买一套有装修的，或者是面积大一点的。如果说你考虑来这里躺平，那可能就是需要你得有一点积蓄，因为这里的工作岗位的比较少，人口老龄化也比较严重。你有一些存款能够远程办公，来这里买一套房，其实要比在大城市里租房会便宜一些。不过你要想在这里长待的话，也要能够扛得住漫漫的寒冬。这里的冬天有半年的时间，就看你能不能耐得住寂寞。好了，那么我们本期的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